家好，我是妍妍。今天呢，我准备把这一盘就是东北人给它全部砍头，因为这一株这个东北人的话，它都没有抱小崽，我准备把它头砍了，因为现在已经是早春了嘛，把头砍了之后，让它抱更多的侧芽，然后把这些砍头的拿来扦插。我们现在就开始来把它修剪一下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砍头的时候可以把这里桩子稍微给它留一点，这样扦插的时候会比较方便一点。砍头之后我们就放在这个就像这种篮子里面给它放着，给它晾一下，晾两三天，等它伤口结痂以后我们再扦插。好了，剪完了，剪完之后是不是看起来惨不忍睹？其实没关系，等它春天然后一过，它又是很茂密了，就会长得很好很茂盛。这个东北人它特别好繁殖，一砍头的话冒侧芽也特别的厉害。给大家看一下，砍了这么多头，待会儿我把这上面的这些像这种叶片都比较多，所以说我会把叶片搬掉一些，然后叶插。其实我们在搬叶片的时候，我们要这样左右晃动，不要把它的那个生长点给搬掉了。如果搬掉的话，它就没办法叶插了，叶插就不会成活，就不会出芽。我们这样左右晃动，尽量的把它整个的从上面掰下来。当然有的品种它可能就不太那么好搬。哦哦，这一个就掰断掉了，所以说我们搬叶子的时候一定要注意。它这个越多肉，它本来肉肉就比较厚，所以说很不小心就会把它给掰断掉。像我肉肉比较多都还好，还不是那么的心疼，因为像有的朋友肉肉比较少的话，掰断一个叶子就会很心疼的。现在把它全部都掰掉了，现在呢我们要把它放在那个阴凉通风的地方2到3天，等它这个就是这里肉肉这里的伤口结痂以后，我们再做扦插。叶插的话其实掰掉就可以的，但是我一般喜欢把它就是放置发芽，然后再给它做叶插，这样的话就不会占太多地方，把坏掉的也可以筛选掉。妈妈。